刚刚示范的是克林痛，所以我们要在是我把这场戏这个地方都要有撕裂，我们就把它变得好像有强度之分哦。是我的强度大概是1级的撕裂感，把可能有到3级，这有2级，场戏是2级，所以它就会听起来有点像这样。是我把这场戏，有感觉到吗？就是要让它是我把会有这种比较撕裂的感觉，然后这场戏的时候就比较少一点。是我把这场戏，有感觉到吗？在把这场戏的地方加了更多的撕裂的感觉，那个质感就会出现哦。你学会了吗？俊彦老师的歌唱教学就是这么简单粗暴，好用有效。想要学撕裂音的，想要学摇滚的，记得来找俊彦老师报名哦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